最近他心情不太好，我们只要一送电，他就开始，就什么扒了。然后我是美水爆虫钟老师。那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维修这一台钥匙不动晃、被吸不动海的砂带机。那它发生了什么事情呢？就是不运作嘛，而且你只要开启它之后，它会变得犹豫不决。怎样犹豫不决？它就开始，看一下，来开启。有没有？哦，像这样子，然后推它一下，这样子，然后你就听完之后呢，就很想把它扒下去，有没有 ？OK， 但是千万不要 ，OK？ 为什么？千万不要跟你的手过意不去，扒下去之后，机器又会掉你的手，还会肿得很厉害啊。OK， 它整个人是全铁的，所以呢，千万不要这么的想不开。那这种的机子，有马达的机子呢，通常来讲，故障的状况也就不转的状况，通常来讲就是有哪个地方卡死。那第二种就是它的电容具故障了老旧故障了。那这一台的话呢，我已经把它全部都拆解过，然后也重新上过油，所以确定不是卡死的问题。所以呢，我们就要进行我们的电容更换。那电容更换的话呢，这种机子它的电容比较大颗，你看一下像这样子这么大一颗感觉像某种奇特的玩具。好啦，那这一种话呢是20微法拉20 UF 微法拉的，那非常的大。那通常在哪边呢？就是在它马达旁边一个凸起物 ，OK， 一个凸起物。那个凸起物的话呢，通常在马达旁边，那它就直接接着它。那我们的专床也是一颗大马达，这个也有那我们先看一下，这个呢就在这边 ，OK， 马达正上方的这个凸起物，然后专床也是有专床的话，我们把这一台掐出来，来看一下专床的部分的话，你看一下这一颗马达后面这一颗是马达，然后带动前面，那中间是用皮带去做动力的传输，然后这里就可以做变速。那这颗马达旁边这一块凸起物 ，OK， 这块凸起的就是它电容的地方。那我们就只要把它的壳打开，然后打开之后呢，去把它换一个新电容上去，这样子我们就完工了。那我们现在换个角度来看看怎么样拆装吧。接下来我们要拆装这颗电容。那首先我们要一支螺丝起子，那把前后的螺丝拆起来就可以了。那拆装之前要记得电源要先关闭好，这个拆起来之后，这个盖子拿起来，你可以就看到它的那个这个叫做电容了OK， 然后呢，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就把它一样打开。打开之后呢，记得小心不要碰到它。我们先用螺丝起子碰一下。这要干什么呢？先放电，以免它这里有储存电。然后呢，你碰的时候它通电就被电到。好，再把这个推开，把它推开。那这一颗是旧的电容，我们看一下，有没有20 UF 的？20微法拉正负，然后呢，电压是250。那我们新买的这一颗一样的 ，OK， 大小一样20微法拉，然后250耐压值这样子 ，OK， 那我们再把它装上去。那因为它是属于交流电的，所以它就没有分正负极，我们就不用考虑正负极的问题。那这个就直接接上去。接好之后呢，这个盖子把它套上去做绝缘。那如果要保险一点的话呢，你可以用绝缘胶带再缠一下。好，这样包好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先把它收起来。那收起来之后，一样盖子盖上去那确定线不要去夹到。然后第二个这一个，它这里有一颗接地。那这个接地的话，我们通常就会先上螺丝。然后螺丝带扣上去之后，就把我们的这个卡上去。
那卡好之后，确定线不要压到，这颗螺丝再上。OK， 这样把它锁好之后，确定没有问题，我们就可以把它转过来，然后呢，接上电源，好试试看能不能动哦。那这样子我们就完成今天的维修咯。好，这样子运转就非常的顺。那我们就把这一台给救回来了，花大概这颗电容大概100多块，这样子就搞定了。然后呢，这边最后跟大家补充一下哦，电容的话通常来讲有分启动跟运行。那这种小电机的话都是2合一，所以呢，基本上你就是拿起来之后看它到底是多大哦，看它的 UF 多大，然后再来它的耐压值多少，你把这2个挑一模一样的值，然后去把它做更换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个是交流电，所以呢，我不需要分正负极。最重要的一点就是我们在拆卸机器的时候，记得电源一定要拔掉。拔完之后，因为我们的电容本身是一个除电装置，所以你拆开之后要特别小心，然后记得用螺丝起子先去进行放电，以免你手碰触的时候它里面有电，你就会被电到哦。那以上是今天的分享，我们下次见哦。